咁據講咧，來自港澳嘅人士啊，以及呢個港府以及行政立法兩局嘅觀禮團咧，亦都會咧係應邀上呢個主席台觀禮嘅。咁不過我哋暫時咧仲未見到。我見到鄧小平係再出翻嚟嘅啦。睇嚟佢即將發表演說㗎嘛，係啊，未宣布啊。等一會。现在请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中央军委主席邓小平同志讲话。中国人民解放军全体志愿同志们、全国同胞们、同志们和朋友们，在伟大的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35周年的这个光荣时刻，我想为进行社会主义现代化建设、为完成祖国统一大业、为保卫祖国安全而奋斗的同志们、同胞们、朋友们致以最热烈的节日祝贺。35年前，我国各族人民的伟大领袖毛泽东主席在这里庄严地宣布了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成立，并且宣告我们中国人从此站起来了。35年来，我们不但完全结束了旧时代的黑暗历史，建立了社会主义社会，也改变了人类历史的进程。特别是中国共产党第11届三中全会以来，由于彻底纠正了四人帮反革命集团的倒行逆施，恢复和发展了毛泽东同志的实事求是的思想方法，陆续实行了一系列适合新情况的重大政策，全国的面貌更是焕然一新。在全国实现安定团结、民主法治的基础上，我们把进行社会主义现代化建设放在一切工作的首位。我们的经济获得了空前的蓬勃发展，其他工作也都得到了工人的成就。今天全国人民无不感到兴奋和自豪。党第12大提出，到2000年，我国的工农业
年终探视，要比1980年翻2番。最近几年的情况表明，这个宏伟的目标是能够达到的。当前主要的任务是要对妨碍我们前进的现行经济体制进行有系统的改革，同时要对全国现有的企业进行有计划的技术改造，要大大加强科学技术的研究工作，大大加强国际的教育工作，以及全体职工和干部的教育工作。全党和全社会都要认真郑重支持，真正发挥知识分子的作用，这样我们就一定会逐步实现四个现代化。我国的对外政策是众所周知和持久不变的，我们坚决主张维护世界和平，缓和国际紧张局势，裁减军备，首先是裁减超级大国的核军备和其他军备，反对一切侵略和霸权主义。我国将长期实行对外开放，愿意在和平共处的五项原则基础上，同世界一切国家建立发展外交关系和经济文化关系。我们主张用谈判方式解决国际争端，如同我国和英国通过谈判解决香港问题一样。现在国际局势严重恶化，我们必须巩固国防。中国人民解放军的全体指战员务必时刻保持警惕，不断提高自己的军事政治素质，努力掌握应付现代战争的知识和能力。我们主张对我国神圣领土台湾实行和平统一，有关的政策也是众所周知和不会改变的，并且正在深入全体黄岩子孙的心坎。大势所趋，祖国迟早总是要和平统一的。希望全国各处同胞，包括港澳同胞、台湾同胞和海外侨胞，共同促进这一天早日到来。伟大的中华人民共和国万岁！伟大的中国共产党万岁！伟大的中国人民解放军万岁！全国各族人民大团结万岁！
而家即將咧就係開始檢閱嘅啦。可以見到頭先嘅坦克車已經係發動咗引擎。咁剛才咧，鄧小平咧嘅講話咧係講咗差唔多十五分鐘嘅。咁而家稍為概述一下佢所講嘅嘢。咁佢首先咧係鄧小平啊，首先係講翻下過去35年嚟新中國嘅成就，咁以及將來工作嘅方向，並且強調係重視知識分子嘅。咁喺對外政策方面咧，係中國繼續反白嘅主義，同埋主張裁減軍備，咁長期實行對外開放政策。咁就仲強調係和平解決國際紛爭，仲舉出咗同英國解決咗香港問題做例子嘅。咁鄧小平又重申完成統一大業嘅目標，希望台灣同港澳人士為呢個目標努力嘅。只要阅兵噶啦，